由，不管你想不想学汉语，他都非要教你学好汉语的丙中金亨 online 赞助播出。丙中金亨 online 据说是超有爱的汉语学习中心哦。朋友，你平时是怎么学汉语的呢？是去汉语中心报班吗？老师，这段课文我可以来读一下。在中国，客人提出告辞时，主人要还是自己在家看中国的电视连续剧和中国的综艺节目呢？那么今天我就要教大家一个好方法，你一个人自己在家的时候也可以提升汉语哦。这个方法就是模仿。我们先在网络上找到跟汉语有关的视频，这个视频的内容最好是比较生活化，在你日常交流的时候能用得上的。比如说可以找到金星教汉语的视频，在 YouTube 频道就可以找到哦。找到这个视频之后，我们第一步先听，听的过程中遇到词汇短语，一般来说听到一句话两句话的时候就可以按一下 pause 键暂停，然后我们来复述模仿这句话，试一下，一起看。我不是猪，我是尖尖。哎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暂停。视频当中金星说，我不是猪，我是金星。你可以这样模仿，我不是猪，我是金星。或者你可以复述，重复一下，用自己的话重复一下这句话。比如你可以说，他说他不是猪，他是金星。这样的话，你就是在用自己的语言来描述视频当中的含义，记得了吗？在遇到比较短的词和句的时候暂停，一两句话就暂停啊，然后慢慢的加大难度，在遇到比较长的句子比较长的段落暂停啊，慢慢的难度要由简单到难。好，你再试一下。今天我们来学一下，今天我们来学一下啊，你也重复这句话，今天我们来学一下跟猪有关的话题，跟猪有关的话题。这个时候你也要重复这句话，记得了吗？猪在我的心中是一种非，猪在我的心中是一种，你听到我这样讲你也要重复这句话，非常可爱的萌萌的动物啊，非常可爱的萌萌的动物，你要重复这句话。这是第一遍，在你听到什么你就说什么，重复什么。这种情况下你可以遇到比较短的词句的时候 pause 暂停，这是第一遍结束了。第二遍，我们在遇到陌生词汇的时候可以把陌生词汇记录下来。比如说刚才视频当中出现非常可爱萌萌的动物，萌这个字你不知道是什么含义，你可以拿本子把萌这个字记下来，然后查一下它的含义。那么在你看视频的过程中你就积累了新的词汇，记住了吗？第三遍，我们要比较长的段落说完之后再 pause 再暂停啊，我们再试一遍。我不是猪，我是尖尖。今天我们来学一下跟猪有关的话题。因为之前已经听了一遍，所以现在你就可以等我说完两句话再暂停，再模仿。猪在我的心中是一种非常可爱的萌萌的动物。这样的话你记住了吗？可以遇到比较长的句子暂停啊，这是第三遍。那
那如果到了第四遍，你已经对这个视频很了解、很熟悉，而且没有陌生词汇了，那么你就可以听完一整段，再用自己的语言来描述视频当中的内容。比如说，你听完了一整段，你就可以说：“大家好，他是金鑫，他不是猪。今天我们来一起学一下和猪有关的词。猪在他的心中，在金鑫的心中，是一种可爱的动物。看到了吗？这样的话，你即使没有语伴，没有人和你一起练习，你也能够有一个语言环境来张口说汉语。其实这个过程呢，就是小孩儿、小宝宝在最开始学母语的时候一个学习的过程。我们先从比较简单的词汇短语开始模仿，积累了词汇短语之后，听力感觉能跟得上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来模仿长的句子，最后我们再模仿一整个段落，这样整个过程熟悉了，在最后用自己的语言把刚才的内容描述出来，你又积累了词汇，又积累了发音和语法，这样的话你的进步是不是会飞快呢？学会了这个方法，赶快去 YouTube 频道找到我之前录制的视频，然后用这个方法来试一试吧。也欢迎你把这个视频推荐给其他喜欢学汉语的朋友。先讲到这儿吧， See you next time, bye bye!